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會教大家如何修理 Thermomix TM31的電源板。若果你發現 Thermomix 無法開機，或者運行時出現異常情況，可能係電源板出現問題。首先，我哋需要準備工具，包括螺絲刀、萬用錶以及一個安全的工作環境。第一步，斷開 Thermomix 的電源，確保安全。接着，使用螺絲刀拆開機身，注意記住每個螺絲的位置，以便重新組裝。第二步，小心地取出電源板，檢查有冇明顯損壞，例如燒焦的痕跡或斷裂的電路。使用萬用錶檢查電源板上各個接點的電壓，確認問題所在。如果你發現電源板損壞，建議你聯絡我們進行免費診斷。我哋提供上門取件服務，方便你將損壞的 Thermomix 送返嚟維修。第三步，若果電源板需要更換，記得選擇原廠配件，確保產品的質量與安全。安裝新電源板時，依照之前拆卸的步驟，逐步小心安裝。最後，重新裝上機身，確保所有螺絲都緊固。然後，重新接駁電源，測試 Thermomix 是否可以正常運作。如果問題依然存在，建議聯絡專業技術人員進行進一步檢查。維修前，我們會提供詳細報價，讓你可以清楚了解維修費用。Thermomix TM31是一個非常實用的廚房工具，定期檢查和維修可以延長其使用壽命，確保你可以繼續享受美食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